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罗宾老师。今天要教进阶班的这首歌曲呢，是温柔的前奏简单编曲。编曲呢，就是要把它的和弦加上它的主旋律，把它 combine 在一起。我们先弹一次温柔的一个主旋律，一二三，来，瑞咪拉嗦，瑞咪西嗦。瑞咪拉嗦发，瑞咪西嗦。一开始一定要先知道它的单音在哪里，知道了之后呢，我们来找和弦。第一个和弦呢是 G，第二个和弦是 E 麦，第三个和弦是 C，第四个和弦是 D。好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两个 combine 在一起。第一小节是 G，一二三，来，E 麦 C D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就自己练习看看哦。可以试试看做其他的歌曲的编曲，例如说小蜜蜂，我们第一开始有教大家小蜜蜂，那可以先把它的嗦咪咪发瑞瑞，嗦咪咪发瑞瑞，那加上单音之后会变成这样子，变成这样子，嗦咪咪发瑞瑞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先加个贝斯音试试看。好，就先介绍到这里哦，拜拜。